新回来了。那么现在对于迈阿密热火队，韦德有伤，那么加里佩顿呢，今年也是状态不是很理想，所以埃利琼斯这个时候的出现呢是非常适合时机。这边卡弗顿也受伤了，外线能投篮的现在基本上都伤了，不然埃利琼斯非常多。这次又是接球之后，马上一个空切。今天迈阿密热火队是全面占优，从这个外围远投的命中率到整个内线的这个阵地战配合，都是远远好于芝加哥公牛队。站在这个限制区边上，这个不像少年，像是当年的魔术师约翰逊，刚刚顶替贾巴尔上了大中锋的那会儿，站在内线频频的助攻。奥尼尔场均助攻只有1.8个，到现在应该是不下5个助攻。对，而第一节比赛呢还没有结束，又是一次非常好的防守断球。所以今天呢，这热火队在进攻当中打得很清楚，通过奥尼尔中间这个点，然后给其他人创造机会。防守的时候呢，又确实是非常积极，追防自己的防守人当中啊，这伸手断球，像琼斯这一次。热火队24-9领先了15分。第一节比赛应该说公牛队整体的进攻打的是很差，都2球。这就是24号年轻的托马斯，新秀队员，确实很能跳。虽然这个球被判干扰，但是呢，本